Hello，大家好，我是狮子鱼，欢迎回到我的频道鱼儿说。如果你是第一次来我的频道的话呢，这是一个以说话为主、观点分享的节目。那么今天节目我们聊点什么呢？其实呢，就在上一期我回顾华晨宇的成长成名之路的时候呢，已经提到了今天的这个嘉宾。我们看到这个后面这一季，这个王牌对王牌形成了一个王牌家族，就是由这个贾玲、沈腾，还有这个关晓彤，还有花花组成的这个王牌家族。那贾玲呢，作为一个特别受欢迎的喜剧人，也在春节档的时候呢，给我们奉上了一个特别好的作品，那也就是她首部自导自演的电影作品《你好，李焕英》。那说到这儿呢，其实我特别羡慕国内的小伙伴可以有机会走进电影院去欣赏这部作品。虽然我现在呢，短期之内是没法看到这个电影，但是呢，它的前身之作，也就是小品版的《你好，李焕英》，我是看过的。而且当时看的时候呢，就特别有感触，也觉得有特别多可以讨论和挖掘的地方。所以今天呢，我就邀请大家来跟我一起，我们来讨论一下这个作品，那也就是贾玲的《你好，李焕英》。那在我们正式讨论之前呢，我想先温馨提示一下，就是这个话题其实是涉及到亲情和母亲的。所以呢，无论是我接下来给你准备的一些素材，还是我输出的一些观点，可能会比较的触动人，就是哭点会比较多。所以如果你没有准备好，或者你只是想乐呵乐呵、娱乐搞笑的那种呢，那我建议你就把视频关掉，就不要往下看了。好，那我想继续留下来的小伙伴呢，可能都是准备好了，要不就是想得特开，要不就是特想不开，就继续要往下看这个视频。那我们就继续今天的讨论。那其实这个话题呢，是源自于这个贾玲的亲身的经历了。那也就是她当时来北京上学的时候，她母亲呢是出了意外，然后呢就去世了，所以对她的这个刺激跟打击都是很大的，而且是很突然的。那贾玲呢，为了怀念她的母亲呢，才这个创作出了无论是小品还是电影。好，那我们简单的先概括一下这个小品的情节了。那也就是这个贾玲呢，在现实生活中失去了母亲，然后在小品里呢，她呢穿越回了86年。那当时呢，她母亲还很年轻，然后是由张小斐扮演的，而且也没有结婚，没有谈恋爱，没有孩子。然后小品的情节呢，就是特别其实开开心心的展开的，然后就各种笑料。你说最近啊，我这右眼皮就总跳，就总感觉有什么事儿要发生。你不认识我，但我认识你，你叫李焕英儿。谁叫我啊？我叫王铁刚。王铁刚，这整岔劈了，上来就蹦，我这给我吓一跳。我就说右眼皮跳啊，不一定啥事儿发生。这那转折点呢，就是从这个贾玲的这个穿越的时间倒计时开始响了以后，然后最后这个张小斐扮演的年轻时候的贾玲的妈妈呢，是看不见贾玲了。然后呢，贾玲在回忆这个之前她妈说的话呀，想要的东西呀，然后但是呢，虽然现在贾玲有能力买了，但是人却不在了。然后一直到最后，这个小品的结尾是一个高潮，那就是贾玲的一个感情的释放，来怀念她的这个母亲。这个是一个很好的艺术表达方式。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啊？倒计时来显示她这个穿越的时间也快结束了。怎么了？你要回家呀？啊，你着什么急呀？吃完饭再走呗。不了。我知道了，肯定是你妈担心你一个人在外面过夜，是不是？啊，行，那回头我给你写信。那我回家啦，再见。哦，对了，你的地址。莲儿。这个方法很高级。走这么快？来，吃雪糕。哎呦，都化了。媳妇儿，咱家什么时候能买个冰箱啊？不着急，等以后有钱了再买。妈，我给你买了个冰箱，双开门的。这件绿色的皮我也给你买了。妈知道，我现在是一名喜剧演员，
好多人喜欢我，妈知道。真的挺扎心的，因为是真实的故事。妈知道，这是你的人啊，是你的棍儿啊，你想撒点酒啊，撒点其实这个片段我已经在准备材料的时候都看过很多遍了，然后每看的时候还是挺泛泪的，就是很感动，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是源自于他亲身的这种经历，失去母亲的这种经历，所以我就说吧，我已经警告过了，我说会有很多这个哭点的。那电影中呢，我从这个支离破碎的这个预告啊、花絮也可以看得出来，就是穿越的这个手法呢，延续到了电影的情节当中。那好像这个电影也是要表达说，这个贾玲见到当时还单身的年轻时候的妈妈，然后呢，帮助她去这个可能想改变命运，找一个不是他爸的人呢去谈恋爱、结婚之类的，可能。我猜了，可能他的意图是说，就是说，如果没有贾玲的出生，没有他现在母亲这个命运呢，可能他母亲就不会出这个意外，也许是这样子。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他当时在演完这个小品之后的一个小小的采访。我这几天在排练这个小品，每次都没办法控制自己的情绪。里边有一些话，其实是我想跟我妈说的。我妈特想要一个冰箱。然后也一直没有用上。我有一年在北京打工，我妈想要一件绿色的皮大衣，然后我给我爸买了一件，给我妈买了一件，我妈那件小了，然后呢，我就把那件衣服呢拿回来换，等我再回北京的时候，就是我妈就已经过世了。那我现在把这个时间轴拉回到现在的这个时间节点，然后接下来我们看到2个采访的片段呢，是他这个电影上映之后，然后呢接受了这个谢楠的采访。来，我们来看一下。给母亲烧纸的时候，都会情绪特别的激动，也会特别的爆发。爆发到我感觉为什么不陪他？就是这个地步。我就是16年那年小品演完以后，我感觉自己还挺释放的。然后那一年我去烧纸的时候，我就淡化了这个想法。其实这是我希望这个原因我们一会儿会讨论一下。走出来的一个原因，想跟这件事情说一次和解。不算和解，没有和解，就是这个伤疤是好不了的。自己的这种心情，一种释放。我觉得释放完了以后，好像人真的会淡化一些。一会儿我们会讲这个就是脱敏了。我觉得说就是好像妈妈离开这个事情之后，你几乎再也找不到能让自己打从心底里面觉得高兴的事情了。现在这个坎儿还在吗？在，当然在了。因为我跟我妈性格都很像，就是我们都很愿意让以周围的人开心来作为己任。这样活的就有点累。我知道我自己就都很不喜欢我自己这种性格。对，这个就是有一点点讨好型人格的这种反应，就是也许少了一点自我，是为了迎合大家或者让大家开心，其实很多时候自己就会受一些委屈。其实把这种感受然后放到电影里面，我觉得这个过程还对你来说可能会不会很辛苦或者很痛苦，因为要重新去梳理跟妈妈之间那些回忆。对，就是有伤疤是很深的，也好不了，也结不了痂了，但是他就又重新扒开这个伤口，情感实在然后浓烈了，所以挖掘一些东西。每一个地方的时候都会觉得有一些伤感。可能其他的，那个时候我才了解了那个成语叫触景生情。就会感觉到还挺
挺怀念的那个时候。好了，刚刚这个看完了这个小品的片段和一些采访的片段，我们埋了好多伏笔哈。我说好多点都是一会儿要讨论的。那现在呢，我们就来具体的一点一点来展开一下。那第一点呢，我觉得是相对比较好讨论的，那也就是从艺术创作的角度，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小品也好，还是电影也好，它呢都是这个喜剧的外壳，悲剧的内核。为什么说这样的故事更容易打动人呢？因为它会有落差呀，就是说你明明刚刚还笑着呢，然后笑着笑着就哭了，那这种哭、这种痛、这种难过是更能直击你的人心的，会对你产生更大的一种共鸣的，或者你会有一种更大的共情，就是因为这种落差。所以呢，这个虽然我们说这个观点比较好输出，相比于我之后的几个点，但这件事儿其实不太容易做到。就是我们如果真拍个电影、电视剧，哪怕是一小品，你要真能做好，真的是一件很难的事情。那使用这种创作手法，也就是这个喜剧的外壳、悲剧的内核呢，很多电影、电视剧我们都可以看到，就是而且经典之作也很多。那一提到这种创作手法，说到电影呢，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这个星爷的《大话西游》。那喜剧的部分就不用说了，你看到星爷，看到这个创作班底，你就知道这肯定是一个喜剧，而且有很多情节就是特搞笑的，而且是特别超前当时的那个时代，大家普罗大众能理解的那个程度的。那悲剧的部分呢，我就用一个简单的一个电影画面吧。我印象中最让我觉得悲情，或者是印象最深刻的，那也就是最后由朱茵扮演的这个紫霞仙子被宁魔王误杀之后，那个要离别分开的那个画面。我当时真的觉得朱茵真的是代表了一个特别美好的那种美女的那种形象，然后她不仅是外表的这种美，就是那种气质在电影里面表达的淋漓尽致。然后当他最后这个不得已要飘走的时候，这个孙悟空呢又由于这个头上的紧箍咒而不能保护他，不能把他拽回来，然后那个分别的场景真的是一个特别好大哭的一个点。然后在这个情节之后，我们再去回想他们之前初见面，还有紫霞仙子对爱情的那种向往，坚定会有一个人这个乘着七彩祥云来接他，然后说他这个猜到了开头，但是没有猜到结局是这个样子。然后包括那个特别经典的场景，如果再给你一次机会的话，我会爱你。那在这个爱你的这个基础上加一个期限的话，我希望是10000年。就这种种种的，你就会觉得特别的打动人，就是让人觉得一下子这个心灵就被敲打了一下，被震撼了一下的这种感觉。那这里面呢，我还是要提一个人，就是这个吴孟达达叔。其实就是在我录视频不久之前呢，就得到了这个消息，就是说达叔呢已经去世了。所以在这里面呢，我特别其实感谢达叔，不只是这个在这个《大话西游》中的表现啊，就是他给我们塑造了很多特别经典的角色，也是一个特别著名的、特别受人爱戴的这个喜剧演员，或者说是一个大绿叶的这样的角色。希望他这个在天堂远离了这种病痛的折磨，能继续给另外那个世界带来欢笑吧。那如果你要问我电视剧有没有这样类似的这种创作手法，就是用这个喜剧的外壳去包装一个悲剧的内核呢？那也是有，我相信也有很多，但是这个印入我脑海的第一个作品呢，就是我小时候看的一个特别著名的电视剧《春光灿烂猪八戒》。然后这里面我真的要反省一下自己，我觉得当时看的时候真的是太年轻了，太小了，就是完全就是那种就是净看什么猪哥哥、龙美眉，就是完全被那种搞笑的情节或者那种电脑的动画就迷得五迷三道的那种感觉，就是完全没有 get 到这个编剧或者导演真正想传达的价值。那这个电视剧呢，真的很好的体现出来这个艺术创作的手法，就是它其实是由每个小故事、小的单元剧组成的。无论是这个每个小故事也好，还是它有一个核心的主线的故事也好，都是特别好的使用了这个用喜剧的外壳来包装这个悲剧内核这样的一个艺术创作的手法。这个单元剧我就不说了，那我只说最后的这个主线的大情节的最后悲情的部分，那也就是
这个小龙女和这个猪哥哥终于把这个红线上那个剪不断理还乱的那些小扣小麻烦都给解决掉了，顺了，终于两个人相爱了，然后也互相的认可了彼此。尽管这个小龙女知道这个猪哥哥已经不是她原来认识那朱逢春了，是这个猪八戒的这个灵魂，但是呢，他们也彼此认可了对方。你刚觉得还挺好的，挺幸福的吧？结果这编剧真挺狠的，就是写到最后说这个东海的泉眼坏掉了，中了这个西北海的计了，然后呢，想要去借南海的这个泉眼，最后南海泉眼也坏了。最后才知道说这个世界上有第4个泉眼，就是小龙女的眼睛。其实这个导演或者编剧早就在电视剧一开始就给你铺垫出来了，就是早就介绍过为什么小龙女一哭就会下雨啊，早就埋好这伏笔了，直到这个电视剧的最后要大结局的时候才揭晓这个谜底。小龙女呢也是为了这个东海的众生吧，然后呢献出了自己的这个年轻的生命，然后化作了泉眼。这个时刻就是其实在我准备的时候也是一个特别好大哭的一个点，然后现在回过了头来看才觉得哇，这电视剧真编得太好了，编剧写的太好了，太扎心了最后。然后这个猪哥哥呢，也是说，在这个电视剧的结尾呢，说愿意为小龙女流最后一滴眼泪哈。然后也是看了让人觉得特别的扎心，特别的震撼。怎么样？我相信大家也能感受到这种艺术的表达方式的这种震撼吧。但是其实呢，完全纯悲情的这种艺术作品有没有？那肯定也是有，而且也有很成功的。那这里面呢，我也想到了一部电影，那就是胡波导演的《大象席地而坐》。那从影片的这个表面这个滤镜的感觉、色彩的运用呢，你就会觉得就是一个很压抑的电影，很现实的，很这个偏负向的这种电影的这种氛围。那它表达的这个核心的主旨呢，也是这个底层的人民生活的这种现实，这种不如意，然后有一些很不公平或者让人看了很难过、很扎心的这种情节。那它跟它整体的这个电影的基调的这种悲情现实主义题材，这个给你呈现出来这个底层人民生活的这种残酷，还有人和人之间的这种残忍，这种负的能量就是一致的，也取得了很大的成功。然后这部电影呢，还有一个点特别好，我们一会儿还会再提到这部电影。其实我想总结一点，就是说我们说这个艺术创作，无论是它表达的是这种开心的、笑的，让人觉得特别轻松娱乐的，还是说它表达的是一种悲情的、现实的、负面的这种题材，其实我觉得都是。我相信所有的艺术创作者还是都是为了是呼唤爱，呼唤这种希望、正向的、真善美的东西，只是它表面上的表达的方式，也许是本身就是搞笑的，或者是本身就是比较悲情的。我觉得这个也不矛盾，其实是统一的。喜剧的外壳来包装这个悲剧的内核，我觉得也是一样的。就是你以为我在笑，其实我只是为了掩饰内心的痛苦和难过。还有一点就是有一点这个幸存者偏差的这种感觉，就是说如果他无论是这个电影创作者还是我们普通人，如果他完全的就是沉浸在一种悲伤啊、抑郁里面不能自拔的话，那他可能就不会出现在你面前了，或者就不会出现在公众面前了。他之所以能出现在面前，只是因为他调整了、调试了，但是你说他完全的开心吗？我想显然也不是，而且刚才贾玲的采访也说明了这一点，说他真正发自肺腑的开心的那个时刻已经没有了，但是不是说他就非得要去真的像他说找他妈去了，只是确实是这种矛盾的东西是同时存在的。其实说到这儿呢，我觉得很多人都是这样的，我们不要老觉得说听到一个人自杀了，就说哎，他怎么会呢？他平常很这个开朗啊，很乐观呀，很阳光啊。那是因为你没有看到他悲情、难过、郁闷的时候。因为我之前在聊华晨宇的时候也说过这个观点，我是觉得说我们每个人都有一个阴暗面，或者都住着一个恶魔。其实这个没有什么难以启齿的，这就像也许像太极
或者像我们讲究这个阴阳平衡，就是你有光明的那一面，你也有阴暗的那一面。就是我们无论是能量本身的正面负面，还是说这种乐观悲观，其实我们就是矛盾的综合体，我们每个人都有，只是比例不一样而已。就你不能说一个人活得怎么那么纯粹那么单纯，就是成天傻玩傻闹，我觉得也不会的，都会有那个阴暗面或者负能量的时候，只是看你怎么去调试。然后说到这儿呢，其实很多我们知道的这个喜剧演员，或者是以这个搞笑为形象为印象的这些人呢，其实他都有一些悲情的东西在的，或者也许他的那个内核就是苦的，就是悲情的。比如说这个吴君如，或者说这个大张伟，无论是从他们的这个音乐作品、电影作品想表达的东西来看，还是说他们真的采访的时候，其实就提过这类的观点。见到吴君如就说：“哎，他喜剧之后，喜剧之王。”我觉得他演悲剧演太好了。对，真的好多朋友都讲，你应该多演悲剧，找一个很苦很苦的悲剧。当时还在那个市场。对啊，那个《岁月神偷》啊，我觉得演得特别好，就是香港的那个。目前最大的危机就是我不知道我干什么能让我高兴。哦，就是我之前买东西就能开心，现在我觉得花钱都不高兴。是，我已经很多年了，就是这么的痛苦。但是我觉得，因为我一直做歌啊，还有各种方式都是开心的。他的歌很让人开心。然后我就是等于自己治疗自己。而且我记得李健也说过类似的话，说他是一个悲观的乐观主义者啊。但是不论你是悲观的乐观主义者，还是乐观的悲观主义者，我觉得在人的这个身上就可以共同存在，就是它是这种矛盾的集合体。你的内核也许就是悲观的，但是你不妨碍你说对生活、对日常生活的这种乐观，或者这种对美好的、希望的、爱的那种东西的向往，这个也是不矛盾的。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讨论第二个点，也就是回归到这个贾玲的这个故事本身，或者说她的这个亲身经历，那也就是先暂停了，预知后事如何，请听下回分解。哈哈，其实贾玲自己本身也用过这样的艺术创作的手段了。其实也是在同一个节目《喜剧总动员》的之前的这个节目中，她在这个小品《九儿》里头就很好的展现了这一点。大哥，马匪提前下山了，老二被抓走了，咱们的粮食撑不了多久了。玲玲，你不是说一直问我什么时候娶你吗？你等我活下来，我回来了，我就娶你。呵，我刚才跟你开玩笑的。你看多好，这个表达。粮食借到了。为了爱的人，特别高级的一种表达方式。夫妻对拜。特棒，这个对比，这样舞台的表现。玲，我活下来了，等我回来，我娶你。我觉得在这里面，陈赫都显得就是这个形象就是特男人，特别有担当，就跟他平常搞笑的那种，就完全不一样。特别有说服力，其实。